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说到周深，想必很多人对他都是非常喜欢。而在2月4号，有你音乐榜传来了一个关于周深的好消息，那么就是他在2020年的第47期到2021年的第04期夺得了人气得分10连冠，这个成绩真的是非常厉害了。其中呢，《画卷》和《光同尘》《归处》这三首歌曲可谓是连续发力，助力周深第二次拿下了人气得分10连冠，能够在这份榜单之上蝉联冠军，足以见得大家对于周深的喜爱以及周深自身的实力了。从这份榜单上面可以看出，其中《和光同尘》这首歌呢是获得人气得分最多的。曾经6次荣登 TOP1， 这首歌呢也是小编比较喜欢的一首歌，作为电视剧《大江大河2》的主题曲，这首歌的歌词呢也是比较的有意义的。和光同舞，奋不顾身的坎坷，和光同尘，不为盛名而来，这首歌呢也是包含了一深刻的人生道理，能够如何做到做其锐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尘，这是一种人生的境界，更是一种生命意义的深度探索。包括《起风了》、《画卷》、《情不由衷》、《我是你的谁》等这几首歌呢也是登上过人气榜的首位的。在2014年《中国好声音》的舞台之上，周深以一首《奇遇》的欢颜出道，但是这档节目呢，周深并没有大红大紫，他高昂纯美空灵的嗓音却给大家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出道6年之多，周深是公认的唱歌好听的歌手，但他的歌曲又可以说是不拘一格，既能够演唱《达拉崩吧》这种人一人分饰五角的这种魔性洗脑歌曲，又能够演绎《My Heart Will Go》这种经典歌曲，不断的尝试努力不同的曲风和音乐表达的形式，致力于给歌迷新鲜而又绝美的视听感受，他就是卡布勒周深。有你音乐榜呢是根据播放次数、传播的分享次数、观众喜好度以及付费得分和人气得分五大维度进行的一个综合测评，能够夺得10连冠的成绩是歌迷们对深深的认可。此生遇见何其有幸啊！他的歌声如微风细雨，滋润心田，获得这份荣誉的话实至名归，厉害了周深。有你音乐榜获得了人气得分10连冠，用不凡的成绩证明了实力。对于如此优秀的周深，有什么祝福话吗？欢迎参与话题讨论，分享你的观点和看法，评论区留言哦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